好，那接下来那个再下一张，谢谢。好，这首歌一样是一首慢歌，我们等一下就是怕大家心情太沉重，我们那个最后会再补一首快歌给大家。现在这首歌大家继续沉重下去吗？那个这首歌叫做《命水》，那我这首歌的故事背景是在新竹的那个一个地方叫新埔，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听过？那新埔的有一条溪，在新埔里面有一条很重要的溪叫做小里溪，那他们就是他们的民生用水或是农田用水，都是他们的很重要的水源。那但是在小里溪的上游就是盖了那个两间很高高科技的工厂，那他们就违法偷排那个废水到小里溪里面，那变成是影响下中下游广大的农民还有民众。那就是我这首歌就是在写这个事件这个故事这样，那大家听看看吧。